13岁欧阳弟弟跑趴化浓妆正到班，5年内暴风长高腿长超不科学，根本模特儿难料。这腿长太不科学了。13岁欧阳弟弟外貌清纯可爱，3姊妹都拥有高颜值的基因。近年欧阳弟弟打扮越来越成熟，也勇闯演艺圈，开始慢慢有了成绩。不论是拉小提琴或是排戏，都受到网友赞赏。近年来他突然暴风长高，才13岁身高就已经165公分，让不少人惊讶。再继续长下去，可以往模特圈发展了。根据 ET-Today 星光云报道，欧阳弟弟近日参加一场时尚派对，当天众星云集，弟弟与子子们站在一起毫不逊色，脸上更是画上了浓妆跑趴。同场艺人还有隋棠、吴珊如、Sunday、刘以豪和张轩睿。然而不少粉丝也注意到，弟弟似乎和过去稚嫩模样有些不同了。妮妮则笑说：“对了，不用怀疑，那是弟弟，已经要跟我一样高了。”弟弟全妆上阵模样相当成熟，穿上一袭黄色短裙亮相，露出纤长美腿，甩开过去的稚嫩，拍照时摆出的 pose 更不输专业模特。尤其现在才13岁的他，腿同龄的孩子都还要长。甚至比大人都还要猛，让不少网友大赞弟弟太萌了，考虑当模特啦！弟弟好美，弟弟越来越漂亮了，奶们家的基因真的好好。图片来源 ET-Today 星光云。有人拿出5年前的对比照片，当时弟弟还小小一只，身高才到妮妮的胸部而已。如今暴风长高，身长直逼欧阳妮妮，加上搭配高跟鞋及拍照角度关系，让弟弟看起来更加瘦长，甚至好像比子子还要再高一些。只能说欧阳龙一家人基因都太完美啦，3个姊妹都长得漂亮，身材又好，也都有自己一技之长，难怪受到大家喜爱罗。这身材太不科学啦，腿真的超级长的好羡慕啊！